特别大。这边还是蓝天，看这边这一团乌云，哦呦！哦，这个要松呀，这个要松呀！这就下大了！这个大耶！我勒个去啊！突然起来大冰雹啊，说下就下，一点预兆都没有。杨，你在干嘛？你在闻我的肉吗？不许吃啊！小美丽，我俩，我去，我操！这也太危险了吧！我的妈呀！我去！完了，吃完了，根本来不及。也是。我去！我的个妈呀，还没见过这么大冰雹哎！一瞬间，这是一瞬间的功夫啊！哇，一会儿白了，你看地上。长得好疼啊！哇，长得真的好痛啊！我方的狗根本没办法往里躲，现在全都撕完了。往里面走一点，你往里面去一点。听到雷声没有？一直在打雷。这个冰雹说来就来啊！我第一时间就去追我的鸡鸭去了，看一下我的鸡鸭有没有事情。好，我的鸡和鸭有冰雹了哦，从这里开始漏的。完了，这被水淋到了啊！我的鸡和鸭呀，还在打雷。我勒个去啊！天哪，我还没有遇到过这么突如其来的大冰雹嘞。哎呀，我随手一抓，哎呀，这颗粒挺大的啊！哎呦，动手！又来了！哦，衣服湿了。你们现在是不是很热？给你看一下。哎呦，累死我了！哦，摊手！哦呀天哪！哎呦，大冰雹过去了，然后那边停了个车，是粉丝过来了。哎呦我去，太冷了！燕姐见过这么大冰雹没有？第一次。哦呀天哪，你看，地上全是大冰雹，好冷啊！好冷。湿没有衣服？是的，裤子湿了呀。等下他们过来接你吧。没事。这个冰雹，看一下杨美丽。哦，你干嘛？好吃吗？尝一下。就冰糕一样的，就是没有糖。就像雪糕一样的。透心凉，还挺好吃的。哎呦，太冷了，真的太冷了。怎么样？透心凉。真悲伤。这就是无人区啊！刚刚还经历了一场狂风暴雨、大冰雹，现在就是晴空万里，除了那一点点痕迹证明它来过冰雹，地面都已经干了。看，这就是无人区啊！刚下完冰雹，里面的衣服换了，刚刚衣服被打湿了，然后把里面的衣服换了，但是裤子跟鞋子没换。刚刚非常冻，非常冷，现在嘞，走着，我又热了，好热呀！就1个小时，你能感受到四季。这是高原地区啊，热了，要脱帽子了。又看到藏羚羊了。